小头儿子，大头爸爸。大头儿啊，大头儿子和小头大大。爸爸，哎，你在我田里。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兄弟俩。兄弟，一对好兄弟，快乐姐妹俩。父子，大手牵小脚，牵小脚不嫌臭啊？小手，小手牵大脚，这不更臭？小手牵大手，走路不怕滑，走呀走呀走，转眼就卡啦。咋了？哎呦我的妈！